조절해요. 你不必再白费力气了，门窗已经被我锁死了。九灵啊，你知道吗？你走的这一年多，就像是一场梦一样。今日，就是我们大婚的日子。对了，我为你做了婚服，就和我们当日成婚的时候一模一样。 你喜欢吗？真是个疯子！疯子，我就是个疯子。我前世今生只爱你，我只为你一个人。我只爱你一个人。你过来！啊？我不过来。九灵啊，你怎么变成现在这样？你是因为这张脸才不认识我了吗？是不是我把你放出来，这一切就都好了？ 你怎么能这么残忍？你这这样一张脸出现在我的面前，陆云锦，你我从来都是仇人，这点大家都清楚，别再自作多情了。你的意思是说，当初你刺杀陛下的时候，你怪我没有救你，我那是在保护你，否则……别过来！ 九灵，你回来了！疯子，别过来！别过来！你回来了！你回来了！